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黄银川，今天过来帮装修公司装一个抽油烟机，还有两张床，一个茶几。他之前已经收尾了，他们已经没有工人在这边了，所以就叫我们帮他处理。而且这个抽油烟机是旧的，现在挂片也没有，让我挂两个螺丝就给它装上去。我现在要找一下怎么装。这是一个茶几，还有一个抽油烟机要装，这个抽油烟机是旧的，从旧房子拆过来的。看一下它这两个眼，应该是有个挂板这样挂住这两个眼才对的，但是现在因为是旧的也没有了，现在给它打两枚螺丝挂上去就行了。现在要量一下它这个尺寸是多少，因为是旧的，也没有挂板什么的。现在我们只能说在这两个眼打两个膨胀螺丝，算一下，它这里49，从底部上来49。这块板要把它拆掉，这块板挡住了，刚刚试了一下上不去。现在给它试一下，照明能量。哇，这里这么多油，这油污都不洗一下，新房子啊，它这个力度还是挺大的，用是可以用，应该是舍不得扔掉啊，现在。就这么脏也不洗。应该一样，我看里面也有，是不是一样的两套？我看里面也有这个。那行，那边装一套，这边装一套。然后主装房肯定那个床还没到，就先主装这两个。装家具是我的痛，我也不喜欢装家具，我装出来太慢了。装家具真的是我的短板，你看我一看到这包螺丝我就头痛了。这个茶几差不多完成了，还差一块门跟一个抽屉。现在装修公司进得很，你看这些简单的灯全部叫他们电工装。简单的，这浴室柜啊、马桶、花洒这些，全部让他们电工全部装好，然后有些搞不定的，然后再叫我来帮他装。因为他们装不用钱。好了，可以收工了。